当音色流氓和其他歌手大合唱能有多突出？明明周围全是实力歌手，却只能听见他一个人的声音。每当我悲伤过，也被暴雨淋过，明明太丑话多，就让它生长着。 10几个实力歌手共同合唱的《篇章》，愣是被张韶涵唱成了自己的代表作。她的声音一出来，直接给歌曲注入了灵魂，顽强、倔强、热血的那个劲儿，瞬间那就有了。真不愧是大家公认的音色流氓啊！同样在天赐的声音上，包括杨坤、喜力娜、怡高等9位实力歌手共同合唱《紫荆花盛开》，庆祝香港回归祖国27周年。而容祖儿的粤语一出来，味道立马就对了，网友也纷纷评论，还得是容祖儿啊。一排大佬都压不住的声音，只能说啊，你可以永远相信周深的大合唱，生生不息上和韩红、孙楠、毛阿敏等的老牌歌手，还有郁可唯、陈楚生、古巨基等实力歌手合唱《大中国》，直接开口跪。彩排合唱《曾经的你》，声压更是强的可怕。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，年少的心中有些轻狂，更别提那个著名的1挑20，周深一个人用真唱秒了20多个对口型假唱的演员和电竞选手们的千登之约了。是震动。当你瞳孔学会闪躲，当爱的故事曾听说。果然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行走的 CD 和其他歌手合唱时，含金量达到了最高。林俊杰在嗨6和其他人合唱那些你很冒险的梦，真的是好听的太突出了。你很冒险的梦，我陪你去疯。这只飞机碰到雨天，终究会坠落。太残忍的话我是说，因为爱很重，你却不想懂，只往反方向走。歌手同埋靚仔嘅之下一齊合唱。餐廳有我的你，隔片沙玻璃，兩眼隔些碎飛。而这位更是重量級，只要有林子祥在的地方，大合唱那就没输过。一首《敢爱敢做》，林子祥一个人压制一群人，刘德华、李克勤、容祖儿、陈奕迅都只能靠边站。乐坛大魔王真的是名不虚传呐。好了，我是老郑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